老子，拿着，他拿把镰刀，到绑上，我俩上地去，再去搂搂苞米叶子去。那天放完荒，有着的不好的地方，就是有洼的那地方着的不好，再去搂吧搂吧。昨天不是没播完那点苞米吗？今天起早又去播的，播完回来垫吧一口饭，完了上地。我妈在那儿呢，在园子里种豆角呢。这中间地里有活，就没工夫跟他俩整了。从哪点去啊？就从黄土坑那块去。挖土中间闯一轮啊？啊、哦！哎呦，走，出发！哎，灭火了！这块就是我家地了，但是这个地中介，你看整出这么大个沟来，浪费这么多地。他把摩托车骑这边来了，骑地里头来。瞅下老曾家那边，老曾家那边那个看出来，查下喽。我家东边这个邻居家，他家种的这个和我们种的不一样，就从这个垄开始。因为我家这家吧，邻居这一家，他家种的不一样，这样有几棵。三四棵就是在一堆的，然后像这样的地方，你就得再搂吧搂吧，整吧整。他搁这个镰刀，这不有那个那个大杆儿、长杆儿，能往下嘎子。流水麦浪，稻花儿香，黑土地养育着咱的爹娘。每年的冬天都大雪飞扬，热热的炕头上唠唠家常。蓝蓝的天上白云飘荡，清澈的小河在潺潺流淌。风吹麦浪，稻花儿香，黑土地。我去捡两个苞米回来。我俩整完这苞米叶子了。哎呀，回来我俩一会儿上地去压针压气去。昨天播那个播完的苞米没压呢，因为一早上湿，这闯晌午头去压。能压四个篓子哈，我大叔家的这个压地的这个到地了，啊，这玩意儿得放开，液压的都是。配上重啊！这是，一顿能压四个篓，快！坐上啊！啊！一箱油带上，多加油！哎，比个耶！这块挺白的，这块缺黑了，快点！这苞米茬还都没悬呢，到头了。
得从这个开始。开车也是个力气活，这家翻着方向。哈喽，一二三，你可以从这个开始。我不对不对，少一个多一个，这个没呀，这个没呀，整懵了。我不跟他去了，让他自己去得了。也不咋用看的这玩意儿，一个压滚。现在地气上来了，到时候拨地了。但是这地整不出来就干着急，地里头没有啥人儿，因为拨不了嘛，这地顶多就是有点人儿，说那个苞米茶没放好那个，然后再整吧整吧，搂吧搂吧，像我俩今天早晨似的再搂搂再点吧点吧。正常这个时候满地全是人，几天就能拨完，但是今天就不行。回来了，到头完事儿了，这压四个垄呢就是快，盖子还得搬回去。哎呀，哎呦，玩活，回家。我一进屋就闻着香味儿了，你看我妈给搁块烙的，哎呀，干巴的，真好。我俩这回来，我这一进屋就闻着香味儿了。我妈做好饭了，我看还烫的水饭，还烫个水饭，哎呀，还整的鸡蛋糕，看看这里还有鸡蛋糕呢。我妈要往出盛了，真好嘛，烙的真好，嗯。这土豆面嘛，烙着土豆块它也好，焦黄哈，焦黄，瞅瞅，哎呀。两盘子，来。挪到哪呀？一盘不大吗？在你俩那边吗？啊、哦。吃饭吃饭。啊，你就养你的里了。嗯、那咱俩吃一盘，这盘得吧。嗯。我也想吃点再烧烤料的。回家吃现成的，是不是挺好？这吃两盘，他也不是不让吃。我怕你儿子不让吗？他还不让呢。我们今天算苞米叶就算这么地儿了，整不起来那些也就整不起来了。看没运，搂也搂不起来，整也整不着。哎呦我的妈！搂也点不点不着，不愿着，没有叶。就剩杆儿，他能愿意着吗？对呀、啊，嗯。岳远红他俩搂，今天又去搂去了是吧？嗯呐。还回来。还回来。都搂。还背点苞米。他敢整敢干，地里有那个苞米他就捡起来了。嗯。你这也高点呗，高这个啥点儿？不用，不用不用不用，我俩吃这一盘就行。你再不愿意吃，我也不想吃，让你吧。就够了。吃鸡蛋糕，这玩意不吃啊？我不是太愿意吃这玩意儿。这样好啊。嗯。卧鸡蛋也不咋愿意吃，煮鸡蛋也更白扯。你愿意吃东西少啊？是啊。那我现在不强多了吗？那我以前不啥都不吃吗？我以前就特别特别挑食，比我妈挑的还严重。我妈是不吃荤腥，我是啥菜也不吃。以前肉也不爱吃，然后菜也不爱吃，不知道咋活的。
你那小时候俺干吗？长大好了，不知道咋长这么大，是不是？哎呀妈，我真挺佩服我妈的，我妈就能给我伺候活了。我小时候是葱花都不吃，我家就做菜就从来不搁葱花。你是葱花？嗯。原来的菜是生菜、香菜、芹菜，所有菜类都不吃。韭菜。嗯。冬瓜腌的酸菜。嗯，都不吃。以前我就是跟我妈说，就是土豆、豆角，这两样吃。从那你嫁给我之后。没嫁给你之前我就已经好多了，我说我小时候挑食啊，好像都是你的功劳似的。这几天你那嫁我之后那你还酸菜不吃呢？那这就吃了，就是不愿意吃。那还是我跟俩吃没的，喝两口劲糕完事儿。好吧，多吃吃吃，吃不了那些了，我也饱了，还有一口粥。吃多了。嗯，这两天啊，这天都真挺容控哈。嗯。小风嗖嗖刮，完了不下雨。这要不的呀，这地呀、啊、更没法整了，不好这明天有雨。看今天这天好像没事儿，谁知道啊？那昨天还下点小雨点，你早上没看着干了？你那两个雨点不算事儿。完了我，挺好。嗯，拜拜，朋友们，拜拜拜拜，明天见，明天见。